啊，那么你就晓得中国自古以来教育的目的是什么？希望你的习性要跟本性相应，这就对了。啊，终极的目标，回归本性。啊，跟佛法是一样的，佛法教学是教我们回归自信啊。啊，自信是真诚、清净、平等、正确、慈悲，回到这里。啊，这个教育就圆满了，这教育成功。啊，只要回归自信，宇宙、人生、万事万物，你没有一样不通达、不明了。啊，为什么？自信有圆满的智慧，自信有圆满的德能。我们今天讲才艺也。自信有圆满的福报，相好就是福报，不必求啊，通通具足啊！啊，这三种福报像什么样子呢？佛在经上讲的阿弥陀佛啊，极乐世界阿弥陀佛，你看他多大的福报，你的福报跟他一样。跟他相比毫不逊色。啊，阿弥陀佛身有无量相，相有无量好。啊，不是三十二相八十种好啊。那是此地人间的。啊，你真正的自己金刚不坏身。真正是无量寿啊！啊，我们今天变现成这个样子，这是习性啊，习性变现出来，习性里的妄想啊，这些事实真相，这些道理都得要清楚，都得要明了。迷失了自信，人就很苦了。